这种情况多久了呀？有大半年了，又没力又耗油。发动。4个压力，气缸压力不足，这个是发动机坏了，要修吗？要修。先把车顶高一点，然后把轮胎拆掉。它这个车和奥迪是一样的，需要把前杠都拆掉。把空调的制冷机放掉。放水里面是为了防止污染环境。第2天，开始拆排气管了。排气管里面都是水，现在把机脚螺丝拆掉就可以调发动机了。然后把车放下来调发动机，可以调了。帮忙看一下啊，你们。现在先把机油放掉，机油里面全是水。变机油了，快拿个盆来。机油的密度比水的密度低。